其实从去年的1月开始，我就开始会有一个不自主会发抖的状况。哦，是，对，所以许医师就说，好了，那就焦虑症了嘛。我觉得有一个东西就是你很需要被认同，你很在意别人怎么看你，可能要求自己要完美，所以你就一直在那个焦虑当中。在赛斯心法里面，我想提到一个，当你在最焦虑的时候你要怎么办？第一个，我们就是提到腹式呼吸，是把双手交抱放在肚脐的下方。健康新知识带您重新开始新生活。大家好，我是马欣怡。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许天胜医师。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你焦虑吗？我记得在我们小的时候，好像紧张比较常听到大家比较会说我很紧张啦，很担心啦，好像焦虑这个词我们比较不常见。可是在最近的10年到15年左右，就我个人来说，我的经验里面觉得这10到15年当中，好像大家慢慢的就是开始使用焦虑这个词，这个词开始变得流行那我们也在这个网络上找到一个数据，我觉得也挺有趣的，就是在1990年到2010年这个20年间，焦虑症的盛行率从 11.5% 上升到 23.8%， 这个是足足有2倍之多。那我们这个现代人的生活呢，其实资讯非常的多，脚步也非常的快，每个人在这个生活里面扮演的角色也非常的多重。那我想对于每个人的心理多多少少都会造成一些压力。像徐医师也曾经讲过就是说这个是我们现在生活条件是最好的年代，但其实焦虑值反而是最高的所以现代人其实要担心的事情好像很多比如说我这个Line 这个讯息给别人家已读不回，或者说我的 FB po 了一个新的这个贴文，按赞的人数很少或者说我的小孩这个念书竞争力有没有，那我们自己往后未来的人生这生活能不能过得很好很舒服，这些东西都造成我们很大的这个压力带给我们很多的焦虑感。那我们到底只是说个性上比较高超环，还是说我们真的是焦虑我们是真的有点紧张，还是我们真的已经生病了所以在这个今天的节目里面，我们就要跟大家来探讨广泛性焦虑症我们到底应该怎么样面临这个广泛性的普遍的焦虑的感觉今天就在节目里面我们一起来深入来探讨那首先呢，先让我们欢迎今天的来宾。第一位是赛斯身心灵诊所諮商心理师叶倪秀心理师。大家好，我是叶倪秀，諮商心理师。那第二位呢，是来和我们分享生命故事的詹敏玲医师。大家好，我是詹敏玲。今天就是在节目中，我不是医师我是就是焦虑症的代表对，这个詹医师我们也是非常熟悉的来宾了那今天换个位置来听听他的生命故事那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报告，全球有超过2.64亿的焦虑症患者是这个极为常见的身心症之一，在一般的这个精神科门诊当中占了大约1/3的比例那在我们这个一般成年人口当中，也大约有5%的人为了这个病所苦，这比例还高于高血压、高于糖尿病这些内科疾病的这个比例那对于个人对于家庭、对于社会的影响，我想其实是非常大的那首先呢，我们要先请倪秀心理师来告诉我们到底什么是焦虑症。那我如果常常觉得紧张焦虑不安，那是不是我真的就得了这个病呢？是对，其实我们常常会听到焦虑这个名词那焦虑其实在表达情绪面来讲，它是一个比较混合性的一个情绪的一个名词。那其实在焦虑里面，你真的去看它的话，它还包含着可能有一些担心不安然后可能我们一些紧张，那甚至有时候会一些害怕、恐惧、那尴尬的这些情绪一起在里面。那其实它除了情绪里面，它可能会造成我们生理方面的一些反应。那有的人呢会心快的加速，呼吸的急促，然后或者是手心呢会有这个出汗的现象，那甚至
会晕眩，那有的人会反映在我们的肠胃的部分，会肠胃的不适，有的会便秘，有的会拉肚子。那其实这些都有可能是因为焦虑不安的一个情况所产生出来的。那焦虑其实对我们来讲，其实在我们的反应里面，常常大家会听到的一个就是fight， 就是打战斗，那一个就是 flight， 就是逃。那 fight 的部分呢，其实焦虑对我们其实也有一些好处的，因为它会给我们一些说实在的，它可以驱动我们去发挥我们的潜能。那有一个研究曾经看到，就是说你假如用绩效跟你的焦虑程度来做比较的话，其实你会发现，当你的焦虑程度到某一个中间值的时候，其实你的绩效是最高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个其实对我们在工作上或者是我们的学业上，其实它是有帮忙的。但是有时候呢，这个是属于在 fight 的部分。那在 flight 这逃跑部分，那例如说我们看到一些危险的情况，我们会想要逃跑。那这个呢是会让我们有一些逃跑的一个机制存在的。那所以假如说有适当的焦虑，其实对我们的是一个好处。那假如说过度的话呢，那可以看到就是说它其实就不是一个，就是一个平衡感啦，平衡感。那假如过度的话，就会造成了一些困扰了。那这个部分就在刚刚所讲到的，你情绪上面的困扰也好，或者是你身体上面的不舒服，然后可能你会觉得脖子僵硬啊，身体的僵硬啊，肌肉的紧张啊，那你可能甚至会影响到睡眠品质的部分。那睡眠品质的降落，有人会失眠、睡不着，或者是多梦，这些都有可能会造成对我们生活上面品质的下降，那因而就会影响到我们在生活上面那种幸福感的感觉了。那所以对于焦虑到底是什么？再回到说焦虑症到底是什么？假如说焦虑症来看的话，它基本上简单的来说就是它是过度的焦虑或者是恐惧的一个情绪疾患，那它可能会过度的去担忧一些预期危险会发生的一个情况。那以 DSM-5 来看的话，焦虑症它其实包含了有例如恐慌症、分离焦虑症、社交恐惧症、特定的畏惧症，还有广泛性的焦虑症，也就是今天我们要讨论的这个主题哦。那假如说以整个这样焦虑症的症状来看的话，有什么样的症状可以简单的来做一个判断呢？它其实会影响到我们的生理的症状。刚刚有讲到了，可能我们呼吸的急促，然后我们会出汗，我们会心悸，然后甚至有的人会有这种血压突然升高的一个现象，然后肠胃方面的问题，然后它也会影响到我们情绪的方面，会紧张、不安、恐惧、焦虑、烦躁，甚至有时候它会让你有不明这个莫名其妙的这个生气的一个情况产生的。然后另外第三个，它会影响到我们的认知功能的部分，因为你会过度的担心，所以其实对于我们的注意力啊或专注力啊是很难集中的。那有时候呢，脑袋会一片的空白，然后会发呆，然后会很害怕失去控制，然后失去现实感。那第四个呢是有关于动作，常常看到就焦虑的人会这样走来走去，坐立难安，然后有时候会很激动的一个行为的产生出来。那有时候当然这就会影响到最后一个就行为的反应。那有时候就会有一些急躁，那有时候可能会产生一些就是争执或是打人，那或者是这些行为的产生，那或者是有一些逃避的行为的产生这个部分。那你会说，其实焦虑不安我常常可能我们也是会有啊。那什么样才叫做是真的有这个焦虑的症状的一个产生呢？其实有几个方式你可以去做一个判定，那简单的方式来做一个判定。第一个就是它是不是跟你现实刺激的这个对应是合理的。那怎么说呢？例如说你觉得跟人家打招呼其实是一个应该是一个很轻松的事情啊。可是你假如说害怕跟人家打招呼这件事情的话，那是不是
这个时候就是你开始你要去有这个觉察，说你的状况到底在哪里，为什么会让你这么害怕去跟人家打招呼这件事情。那第二个是你的焦虑的症状的时间是不是太长了，你可能那个焦虑是从你小时候就带上来，青少年然后甚至到现在，可能在你的危机感也没有，但是你还是一直有那个焦虑存在，那随时会有那种心悸的现象出现，这个也是必须要去去注意的一个部分。那第三个就是这个焦虑的症状啊，是不是干扰到你现在你想要的生活了？那其实我们每个人都会或多或少都会有焦虑的状况出现。那假如说今天焦虑到让你没有办法上台你应该要上台演讲，那没办法让你上台演讲，你就错在那边的话，那有可能这个部分也是必须要有这样子的觉察的一个部分。对，那影响到你的生活的功能的话，那其实这时候都应该要寻求专业人士的协助了。对。谢谢倪秀心理师，因为这样听起来好像说焦虑它好像也是一个本能，对不对？好像就是说可以帮助我们生活上，比如说战或者是逃，可以做一个这样子一个驱动的一个力量。可是刚才倪秀心理师也提到一个很重要，就是那个平衡。那如果过度的话，好像过了一个曲线，对，那个曲线过了，你焦虑反而会让你的这个表现就会降低，了。对，这里我要补充一下哈，因为刚倪秀心理师提到焦虑其实是一个动力哈，那我就回想到我自己在学生时代的时候，其实我非常善于利用焦虑来作为动力哈。举例来讲，比如说现在看书啊，假设明天要考试，对。那我就会开始在脑海当中开始想象考不及格，开始想象父母亲的脸色，对，想象老师就会说许天胜，你为什么考不及格？然后我的焦虑就上升，整个就跑出来，一上升就有动力，了，然后就开始认真念书。对，所以我觉得我们从小到大，我们非常善于利用焦虑来增加我们的血压啦，肾上腺素啦。好，但是刚这个倪秀心理师提到，如果过度了，对，那将来可能就会有诸多的问题产生了。所以那个平衡真的是很重要哦。就像倪秀心理师刚刚提到说，如果说真的让你紧张到或焦虑到没有办法上台，好像我们要来录这个节目，对不对？或者就是紧张到没有办法来开始录节目的话，那真的就需要专业的协助了，对不对？刚刚开始的时候就已经很焦虑，对，我现在手就在冒汗，手心冒汗，开始出现症状，对不对？我刚刚觉得我差不多要开始录的时候，觉得我快要昏倒了。所以真的这一集我请到我们詹医师来当个案，真的是对了。对，所以说很有趣啊。就焦虑症，刚才听倪秀心理师也讲到说，好像有几种不同的类别可以细分。那我们这一集是谈到说广泛性焦虑症那这也是焦虑症当中最大比例的一群人那根据说美国这边有个调查，就是广泛性焦虑症的患者占人口的2%到3%那也请心理师再帮我们说明，就是广泛性焦虑疾患那到底又是什么呢？广泛性焦虑症啊，真的就是整个焦虑家族的一份子。那它其实它的特征就是对很多事情就是过度的焦虑了，然后很容易就是慌乱紧张。那其实这个很多的事情呢，其实有可能都是生活上的小事情。那例如可能是工作上啊，或者是有可能健康啊，或是家人，那自己对个人或者是财务家事。那甚至会很担心说家人会不会有意外呀，谁怎样，或是甚至今天有个什么新闻出来的时候，他就会开始有这样子的焦虑的一个现象出现了。那会胡思乱想，然后有的时候呢可能会到处的抱怨，用抱怨来抒发他的这个焦虑感这样子。然后所以这种焦虑担忧常常是大于真正事实本身的客观条件的，其实事情没有那么的严重，或者是怎样，可是他就把他的那个整个焦虑的阀值就升高非常非常高，然后整个可能都影响到周遭旁边的人这样子的一个状况，然后很难控制他的焦虑，所以他其实就没有办法好好的活在当下，在他的生活的日常生活里面好好的去享受他的生活的部分。是，这
也让我想到说，其实家里面好像很多的长辈们，好蛮容易有这样的状况，就是你出去，就是天气只要稍微冷一点，就一定要你穿上很多的外套啦，看天气好像多云，就一定要你带雨伞，不然说就后面会想到很多他会很担忧的事情，你要淋雨了、感冒了、生病了，就会想到一连串好像后面很不好的一个结果哦。那像这些长辈这样听起来，他们也算是有广泛性焦虑症嘛？要怎么判别哦？许医师这个专业精神科心理师可以帮我们说明一下，让我们不要那么担心。是刚提到，其实广泛性焦虑症是整个焦虑家族的其中之一哈。那刚也有提到，像恐慌 （panic），它或是所谓的分离焦虑，发生在儿童阶段的，或后来很多 phobia。比如说 social phobia 社交畏惧症，都是属于这个焦虑疾患的一个家族。对，那当然我们这样讲，很多其实自己焦虑的人，他常常自己感觉不到，甚至有时候会造成别人很大的焦虑哈。但是当我们在做一个诊断上的时候，其实大家有一个概念，就是当一个疾病到达所谓的症就是 disorder。的时候，那么我们一定要有一个概念，就是它已经影响到日常生活。但是在我们赛斯心法里面，还有一个概念，就是其实广泛性焦虑症或是焦虑疾患，它有跟非常多的生理现象有关。对比如说像我们常见的肠胃道肌躁症，或是甲状腺的功能，也许等一下。赞美妮医师可以跟我们提一下甲状腺功能的亢进或不足，是。那甚至在牙科里面的牙周病，也是跟焦虑有关。那或是心脏科里面的二尖瓣脱垂，也都是有关的哈。好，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广泛性焦虑症的诊断的准则。那当我在跟大家讲这个诊断准则的时候，我在想，我们在讲的不是一个枯燥的医学知识，而是我们透过这个诊断准则，我们怎么样来观察自己。那当然，我们的意识并不是说把很多人贴上广泛性焦虑症的标签，而是其实每个人多多少少都有。对，好，那我们怎么样透过这一集的节目回来关照我们自己？比如说在DSM 的诊断标准里面，所谓的 GAD 广泛性焦虑症，那刚提到它要有时间轴，是它的时间轴要过分担心或焦虑长达半年以上。好，所以各位，如果你只是短期紧张短期工作压力其实那是 OK 的，那它必须要长达半年以上。是，那再来，你明明知道我在紧张，可是其实你已经没有办法控制下来了，你自己知道，可是你有点无能为力，就是明明不应该再紧张，可是你就做不到了，好像失控的感觉。对，开始觉得快要失控了。好，那在诊断标准里面，在6项当中要符合3项，哪6项呢？你开始觉得焦虑不安，心情不定，对，紧张，然后开始甚至觉得累，容易疲劳，好，甚至有一些我们以前的叫chronic fatigue。慢性疲劳症候群，其实其背后都有可能是一个焦虑的一个疾患。好，再来，刚刚倪秀医师有提到，因为你太焦虑了，所以你会记忆不好，对，甚至会东忘西忘。好，东西放哪里马上就忘了，注意力没有办法集中，然后学习力也会下降，然后情绪失控不稳。易怒，易怒容易跟人家起冲突，或是有时候肌肉紧绷。那常常在我们华人最常看到的就是跟睡眠有关对，尤其是入睡困难，或是一点声音就容易醒过来，很浅眠，或是多梦，或是睡过来之后还觉得没睡饱，就还是很累，对。那刚讲这样的一个一般的担心，其实都日常生活都还有。可是当长达6个月以上，那也开始伴随着其他症状。刚才倪秀心理师也提到了，比如说他开始有预期性焦虑，尤其是在恐慌症的患者特别容易。他事情还没有发生，他已经担心，等一下我开上高速公路，我会不会心悸？对，好，那再来就是自律神经。好，因为大家知道。焦虑跟自律神经是相连的，我们的交感副交感，那可能会心跳加快，
会呼吸喘，口干，容易受到惊吓。那再来，在青少年更容易出现过度换气。那这也是恐慌的症状之一，就是吸不到气。喘不过来，好，然后会紧张性头痛啦，无法放松。那刚提到做噩梦，那整天精神不好，对，然后开始记忆力变差啦，肠躁症啦，头痛啦。好，那这样的一个部分，当然是要让大家去觉察，好，可是也不要看到黑影就开枪。对，那最重要的还是你如果想要获得一个诊断，还是要找专业的精神科来诊断不要随便给自己跟别人贴标签。是非常感谢徐医师的说明哦。其实真的是，好像这些症状我们人生走到现在，大部分就是有的时候还是会出现，都会出现哈，几乎都有哈。对，但是就是这是一个，就像徐医师刚刚讲，这是很好关照自己的一些状况倒不是说真的一定要因为看了这一集就突然自己也觉得焦虑了起来，对不对那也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跟我一样就是在听着这个倪秀心理师还有徐医师的这个说明的过程里面，自己也在去想自己有没有这个广泛性的这个焦虑症，有没有这样的症状那我想请问倪秀心理师，就是人格特质跟这个有没有关系？就是比如说我们生来比较紧张比较谨慎比较胆小，那是不是就比较容易去得到这样的症状？我觉得这个没有的一个标准答案，说什么样的人格特质会比较容易有这个广泛性的焦虑症的这个状况。那就像刚刚马博士说的，其实我们每个人或多或少其实都会有这个焦虑症的状况。对，那什么样其实什么样的人有可能在这个部分可能会多一点点呢？我觉得有一个东西就是你很需要被认同。那你很在意别人怎么看你，因为你很在意别人怎么看你嘛，所以你就会要求自己，可能要求自己要完美然后不能有出差错，然后自己要好，然后一定要好，不能容许自己在不够好的这个情况下。那因为什么叫做好，什么叫完美呢？很难达到那个阶段嘛，所以你就一直在那个焦虑当中生活着，那就一直重复着这样的焦虑的生活，一直持续下去。这个有可能是一个。那第二个其实也是一样，就是你可能会有一些怕丢脸，也许不是说一定要完美，但是你就是觉得好像很怕丢脸，然后很多事情没做好不行，然后很自责，会内疚，然后有负面思考的人就是我做什么东西就是不对，然后我不能失败，不能怎样，然后很多事情就是一定要怎样，应该要怎样，很没有弹性这件事情，那也是有可能会让你会一直重复着在经验那样子的一个经验，那样的经验呢，一直就在那个焦虑的那个，我觉得是焦虑的漩涡里面然后就越陷越深，越陷越深这样子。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可能对生活的不安全感那你觉得这个好像没有人可以让你有这个安全，那因为不安全感其实会让你会有恐惧的部分，对，然后害怕的一个情绪出现，所以那个也是会提高你对焦虑的这个阀值的一个部分然后有时候因为有的人那种 A 型个性 A 型特质就觉得一定要赶快把事情做好，不可以没做好，对这个部分，对，那也是你都不知道自己累，因为你要赶快把事情做好嘛，你永远不会觉得说我现在是不行的，我现在需要休息，没有，一直要做，一直要做，一直做，所以那个东西就会造成整个神经紧绷。那刚刚徐医师有讲，这个跟自律神经就会有相关啦。你所有的交感神经都在兴奋，你从来没有休息，那你的自律神经就会失调了。是，那就因此你也会影响到你的情绪，影响到你的身体的状况、睡眠，这个都是会影响到。对，那这都有可能就是在那个漩涡里面然后就会让这个症状会越来越恶化的一个状况。是，对。我觉得这个漩涡真的很传神就好像这个真的在焦虑整个发作的过程里面，就好像你真的掉进了一个漩涡，然后好像没有什么力气从那个漩涡里面爬出来的感觉。那尤其现在其实大家这个现代人生活非常的忙碌，事情很多，我觉得像刚才倪秀心理师提到那种急着要把事情做完，然后忘记问自己到底是不是累，甚至有的时候觉得真的累还觉得自己不应该累。对觉得我怎么可以焦虑，我怎么可以紧张，不可以啊。
哦，所以这个会就造成这个漩涡越旋越厉害的感觉哦。好，那徐医师，那这边我想要再请教你，就是说从医学角度，还有就是从这个心灵的角度来看到，就是广泛性焦虑症的成因哈。那这个尤其从心灵的角度，这个是我们很欠缺去观察的一个角度。那请徐医师。我想广泛性焦虑症的成因，那其实是相当复杂的。那今天我就从几个不同的面向来帮大家做几个分析哈。那我想第一个面向大概是跟遗传有关，是，比如说在我自己临床的诊断当中，我常常会问，你的爸爸妈妈本身的个性是不是也是很容易焦虑？对，好，但是从再次身心灵的角度来讲，第一个遗传因素当然是具有，可是我觉得重要的还是在心电感应层面。因为常常在家族成员当中，父母跟孩子之间常常有所谓的 verbal and non-verbal， 就是言语跟非言语的沟通表达。对，那非言语的沟通表达其实就包含了所谓的心电感应的层面。对，所以刚才倪秀心理师也提到，常常焦虑会考虑整个家族，从这个家族的一个角度来考虑。那生理学上，当然我们会讲从脑科学杏仁核跟这个海马回是好，这个杏仁核主要是处理我们的恐惧跟威胁、害怕的情绪。是好，刚刚讲打或逃，它会在这个杏仁核里面有这样的一个情绪的一个变动。那海马回就跟记忆。对，这各位你就开始想象了哦，记忆处理的是信念，处理的是过去的经验，比如说创伤后症候群，好，它会有跟记忆有关。那记忆可能是好的或不好的记忆，对，它可能又在引发我们很多的情绪，然后再投射到未来，又变成预期性焦虑。好，那整个杏仁核海马回在接受这样的一个刺激的时候，又会整个活化我们的自律神经系统。那在心理因素里面，我们讲到信念，讲到环境，讲到遗传。对，那举例来讲，比如说我们讲这个刚讲的这个 fight or flight， 对，就是要么就是倒，要么就是逃。那各位你想象一个画面，我打又打不过，我逃又逃不掉，可是当我打不过又逃不掉，我的结果又很悲惨，对，就很恐怖了，那很可怕咯。就像刚讲，插这个漩涡，我又承担不起。对，比如说我又很讨厌我的工作，我又很想辞掉，辞掉我又没有收入，没有收入，我就会同时看到我自己跟我的孩子沦落街头，当乞丐。所以广泛性焦虑症，它就是不断的在这样的负面循环当中而产生的一种生理跟心理现象。那如果以赛斯心法来讲，我们又回到几个部分，一个就是不安全感。对，好，那赛斯心法曾经讲过，叫4条街外的恶权。如果我在我的脑海当中，我不断的想象4条街外的恶犬被放出来了，对，我不断的想象这个狗追着我跑，对，那么我就会在脑袋当中不断的产生焦虑。对，那因为现代人同时活在物理环境跟心理环境，可是我们的心理是会无限放大的，是。那尤其是我们从小又受教育，人无远虑，必有近忧。好，比如说现代人很流行要讲到底要存多少钱才可以退休？对，很流行的话题。从以前300万、500万，到现在1000万够吗？3000、5000的，对。好，那当你觉得你的钱不够，那未来又是新冠肺炎，又是经济动荡，那你就开始焦虑了。对，好，所以有时候当你越想要控制，越控制不了，你掉在这样的循环里面，然后又从小看到爸爸妈妈这样的一种紧张，然后又遭遇了一个事件，怎么办？对，孩子不健康，将来生病住院没前途，功课不好当乞丐怎么办？对。好，所以日常生活在进行，焦虑也不断在累积。那这时候，如果你又没有去处理它，那藏在潜意识里面，可能最后它就从潜意识整个爆发出来了。是，对，我觉得徐师讲的真的很对，就是
徐师一边在说的时候，我就一边在想，比如说家族里面的长辈哦，就是这些东西我们到底是从哪里学来的哦？就发现那个就是心电感应那个层面，其实真的现在回想起来，真的还蛮强烈的。像有些长辈，他就是明明生活其实过得不错，小孩也都蛮孝顺的，可是他就会去担心说，他年纪大了之后会不会要就是沿街去乞讨？对，这就是人伟大的地方。对，我们可以想把没有象力这样发生过的事，对，把它想象的栩栩如生。对，有时候是社会的催眠作用。也是，就是他就是从网络听到说，你就算他的小孩再怎么孝顺，他都觉得说，哎呀，我们这个可能是孝顺的最后一代，下面不会来孝顺我了，就开始说我下面的绝对不会来孝，他的后代不会来孝顺了。就是等到我需要照顾的时候，他们都不会照顾我。对，对我真的有个案就是这样想象，明明小孩蛮照顾他的，可是他就觉得我完了。对，就觉得天就要塌下来，明明就生活也过得好，每一餐都还有得吃有得喝。一定就要问我了。对，我已经照顾我妈妈30-40年了，我妈到现在还在担心我会不会不照顾她。对，就是这样持续一直在照顾，但是就是会担心没有这件事情，现实证据也没有办法说服他。对。所以这真的，其实许师刚讲的是人类很伟大的地方。我觉得那个脑子里的那个想象力是真的就是好像活在自己那个想象的世界，真的是很厉害的。那我觉得说这个大家还是会想要关心说，如果我真的有了这个焦虑症，那我应该怎样应对它？许师，那如果我们有需要治疗的话，大概是会有哪些治疗的方式呢？是当然。从家庭医学科的角度我会觉得焦虑症其实是无所不在了。那应该讲，任何有生理疾病的人，其背后都会包含焦虑。是，比如说，各位你想想看，有高血压、糖尿病的人，他会不会焦虑中风？有糖尿病的人会不会焦虑将来视神经萎缩？将来肾脏功能不好，洗肾；将来周边循环不好，截肢。对，好。所以其实刚刚讲，有些焦虑症会跟生理现象有关。是。那今天我们要讨论主要的是从心理层面，跟精神层面，我们怎么来看焦虑症？是。那在精神科的诊断里面，主要还是分2类，一个是心理治疗，一个是药物治疗。那我先讲药物治疗好了。药物治疗当中，其实有非常多的所谓的anxiolytic， 就是焦虑缓解，是我们一般讲的抗焦虑剂，或是大家一般俗称的镇定剂。好，那镇定剂大部分都会对焦虑的症状改善，但是它也会有时候造成一点小小的镇定或嗜睡的作用。副作用。有时候服用，比如说超过3个月以上，有些人也是会有一些短期记忆受到影响但是这是可恢复的，它并不会是持久的。是。那我个人还是倾向于要走团体或个别的心理治疗的路线。是。好，那团体的治疗有什么好处？当你把你的问题说出来，你就会发现旁边一堆人抱着肚子在笑。可是当旁边的人把他的焦虑说出来，你就会觉得你抱着肚子在笑。对，意思说你认为你的焦虑比天还要大的事，在别人的眼中只不过是屁一点的小事。对，好，那我的意思说，在团体里面，你就会去比对每个人不同的情况，而发现自己很多的想法，也许是非逻辑的，或是你的问题根本在大家的角度里面只是一个小问题，但是你却把它无限的放大。是。那再来，肌肉放松团体也有帮助，或者是所谓的 biofeedback 生理回馈。是。当你改变了什么样的信念，马上你的自律神经的亢奋就下降了。再来就是认知行为治疗。好，或是也有一种所谓的心象疗法。好，那在赛斯心法里面，我想提到一个，当你在最焦虑的时候你要怎么办？好，当然第一个我们就是提到腹式呼吸，是把双手交抱放在肚脐的下方，是，呼吸的时候感觉到它的起伏，比如说吸气的时候就让这个肚子往外凸，凸出来，整个肚子像阿弥陀佛像这个弥勒佛一样把它凸出来，然后再放回去。
好，为什么要让肚子凸出来？因为当你吸气，整个吸到饱的时候，它会让横膈膜下降。是。那横膈膜下降，负压会上升。是。负压上升，肚子就会像弥勒佛一样凸出来。对。那就可以做到把呼吸放慢。因为刚讲自律神经亢奋的时候，我们会不自觉的很呼吸加快。对。好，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法。是。那在赛斯心法里面提到，第一个，当你在陷入严重焦虑的时候，马上转移焦点。好，立刻把你的焦点放在现在眼睛看到的，比如说有人拿枪对着我吗？我现在变乞丐了没有？现在小孩子生病住院了吗？我周遭的人都得到新冠肺炎死掉了吗？好，专注在眼前的一片安详上面，不要让你脑袋的焦虑的河流不断把你拉走。尽可能的在眼耳鼻舌身活在当下。第二个，告诉自己明天再说。好，明天再说，至少我今天不焦虑。好，比如说假设你有一个官司的问题，那下个月要开庭，对，那你现在紧张有用吗？没有。你现在去紧张下个月的事，或下个月你有一笔钱要付，那你现在什么也不能做，你紧张有用吗？告诉自己明天再说。是。好，再来就是想象力的训练。好，赛斯心法提到，既然你要想这么多负面的，那你要不要试着也可以天马行空的去想正面的？比如说会出现贵人相助啦，对，会转运啦，或是将来就会有一个很幸运的事情发生，事情就会有所不同。对。好，那因为常常在我们灾难式思考里面，我们会变得很 tunnel vision， 就是这个看到隧道式的，那就看到灾难。对。那不断的去放大这个灾难。所以我觉得平常的身心灵的学习跟训练很重要。是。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找人说出来，让焦虑的情绪能够流动。对。因为当你说出来的时候，透过别人当下给你的正向回馈，那负面能量开始流动的时候，就不会无限的放大。是。我觉得徐师讲的很重要，就是说其实当我们在这种焦虑感淹没我们的那个当下，其实是困在自己的世界里面。对，所以如果说能够进入到团体，比如说把它说出来，那或者说找人能够有个倾诉，就是等于说好像也把你自己从那个你自己的世界那个想象的漩涡里面把它拉出来，跟别人有点互动。所以你就会看到说，对啊，现在那个没有狗要咬我，那是在4条街之外，这样就是回到自己那个当下的现实里面去。我觉得这是很好的一个做法就是要找人说出来。我们通常都是把自己困在自己的心里面好，谢谢许医师。那我也想要就是请问倪秀心理师就是说当我们真的焦虑感来的时候，因为有的时候我觉得它是一种我自己的经验，那个焦虑感的发作是一种爆炸的感觉，就好像你平时累积了一阵子，它突然来了，那就是在你这个没有防备的时候，好，所以它突然来的时候，我在这个我的生活里面，我怎么样可以去做到一个改善？其实我觉得在生活里面的可以怎么改善这个焦虑的症状？刚刚许医师有讲到几点，我觉得例如说深呼吸的那一部分，对，所以我有时候在诊间，假如遇到焦虑型的病人呢。来的时候，我也会教他说，那个深呼吸，那个腹式呼吸，其实就是让他的让他焦虑的那个阀值可以先把它降下来，这样子，然后平稳他的情绪的一个情况。我觉得这是一件很好的事情。是。那刚刚许医师有提到说找人说啦，对，那当然找人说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一方面是你跟人有连结了，对，你有人际的关系，对。但是我觉得找人说这个部分可能需要注意一点，就是其实我们都会找朋友说，朋友有时候也会很好心说这闹下啦，这我下面都欢乐的啦，不要想太多，就是找人说这个部分，可能也需要流动，对，也需要去找到适合的人说。那我觉得假如真的有这个需求的话，我觉得諮商心理师是一个很好可以听你说，然后帮助你协助你的一个角色，是对。那我觉得另外一个就是说运动，然后有时候我自己有一些焦虑的情况，我也会去散步，就是去走路，是。
走在那个马路上也好，或是操场上走几圈这样子，我觉得那是一个让你自己可以舒缓的一个部分。那运动的情况下，其实它是可以帮助你肾上腺素的一个代谢，所以呢，它可以让你的这个而且你运动的时候脉搏的加快啊，或出汗，或是那种呼吸的时候，那个呼吸要急促要去调整的时候，可以让你去学习你当你有焦虑的时候怎么样去因应那个部分，这个是一个。是，那这是比较动力的运动。那另外一个可能比较互补性的，例如说有人就瑜伽啊，或者是冥想啊，芳香疗法啊，或者是 SPA 这个东西，其实也是可以让我们去改善焦虑的一个部分的情况。那假如你是听觉型的人的话，那你可以试试看听你喜欢的音乐，不管是轻音乐也好，或者是有歌词的音乐，甚至你都可以把它跟着一起唱出来，去让你的这个所有焦虑的情绪可以释放出来。我觉得那是一种释放。现在台湾 KTV 都这么流行，就是这样。是啊，那还有一个，我觉得有时候我也会请我的个案去做尝试的，就是书写的部分。不管你是用写日记的，或者是写什么，你把你的情绪，当你知道你在焦虑的情况，你可以开始去把你的焦虑的那个情绪把它写出来。那顺着它写，你不用去想说啊，我一定要写出个什么东西，没有，你就是那个感觉，就是有什么就写，尽量写，尽量写，尽量写。那其实那个情况是有一个跟自己在做对话，或者是对自己更多的一个觉察的一个部分，这是一个。那像刚刚徐医师有提到，就是说，支持的团体啊，对，这个也是很重要。那另外就是有关于饮食方面那因为焦虑嘛，所以有可能有一些会升高你的交感神经的食品，例如咖啡啊、烟啊、酒啊，对，这可能就必须要有一些限制了。你不要因为焦虑，觉得我因为焦虑，我就应该喝酒让我自己醉，然后就不会焦虑了。可能是这样想啊，就是这其实是你越喝越，很多人都这样，很多人都这样，他麻痹这样子，对，其实没有解决啊，是没有解决你焦虑的状况，是，所以我想可以从这几个方面来看看。我觉得这些方式其实都算是照顾自己的一种方式，对不对？就是说可能从我们平常比较忙碌的那个节奏里面缓下来，然后跟自己相处所以我觉得这是我们现在比较缺乏的一个部分那谢谢倪秀心理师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请到我们好朋友，请到我们詹医师就是来跟我们分享他跟这个广泛性焦虑症的故事那接下来我觉得我们也可以在心灵方面，或者是说信念方面，可能我们也可以再多做一些探讨那就是詹医师，我看你的资料，就是你的病史也很精彩就是广泛性焦虑症，还有甲状腺功能亢进还有就是这个常常的胀气啊还有这个胃气上逆这个胃食道逆流，还有过敏性鼻炎。对，我想请教一下詹医师，就是说你是当初怎么发现自己有广泛性焦虑症？过去其实还蛮自豪的，都觉得自己的情绪都可以控制在一个很稳定的范围里面觉得3次心法以后，就觉得根本就是长期的忽略自己的感受。身体是心灵的面镜子，这样子的心灵不健康的情况下，当然就会引发到我们身体的这些状况出来。我知道你很爱他，你想训练他，可是他不是海狗，也不是海豚。你知道你这么指责他，会让他长大时候很多自我要求，最后他会甲状腺亢进，最后他会焦虑症，然后来参加我们的节目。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当社会上这么多的媒体带着这么多的恐惧、偏见与限制的资讯的时候，你是否问过自己，什么才能让你跟全家人及孩子们能够得到正向的能量，能够对未来充满了期待跟喜悦，而活出生命的独特平安跟自在呢？为了这个目的，我们成立了赛斯网络公益电视台，就是希望为全世界的人类提供一个向内觉察、传递正能量，协助每一个人都能把我们内在的正能量、我们的内我的爱
智慧、慈悲、创造力、喜悦跟潜能打开，让我们的社会更和谐，来活出身心灵平衡健康的人生。而这10几年来，赛斯网络公益电视台一共自播了身心灵的公益讲座、读书会近2000场，而我们所有的时事健康节目也近100集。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支持我们的理念，希望您一起来支持我们的赛斯网络公益电视台，而您的小小的捐款能够让我们大大的出力，能够让我们为这个社会尽每个人能尽的一己的力量。希望您能够与我们一同来参与这样的行列。再次的谢谢你。